豬肉是內地第一大消費肉類，價格的變動直接影響內地人的生活以及養殖業的發展。生豬期貨上市第一日，總成交量近100,000手，主力合約收市跌12.61%，每噸報26,810元人民幣，亦都有合約跌幅達到15.99%。生豬養殖户受到豬周期的影響頗大，豬周期是指養殖户賺一年、平一年、賠一年的周期性循環。一旦豬肉價格進入下跌周期，養殖業就會面臨巨大的虧損。生豬期貨所提供的保值風險管理，俾養殖業者利用金融市場規避風險，減少虧損，並且降低豬肉的價格。如果有了生豬期貨，養殖企業能夠有預安排，進行一個綜合性的考慮。我們利用這個金融手段，去平抑我們的豬周期的風險。內地生豬的出欄量、豬肉產量以及消費量都是世界第一位。2019年，內地生豬的出欄量達到5.4亿只，豬肉產量超過4,200万吨。我们这些猪肉的生产商、猪肉的加工商，他就一定会利用这个经营工具，马上开展这个生猪期货套现保值。生猪期货的价格有个指导功能。有市场分析认为，虽然数据显示内地生猪的产能恢复进展良好，但系业界仍然受到猪瘟防疫同埋饲料成本上涨等因素所影响，所以有市场人士已经预计期货开市嘅第一日会暴跌。有线电视记者张伟聪报道。